好，现在我们还是以这个绅士350D 的这个传动为例哈，有几个核心的东西提醒大家。第一个，我们这个进气的滤芯哈，我们定期要给它做一个清洁，要么你换，要么你把它取下来。这种海绵呢，你可以水洗，水洗等它干了放回去。这个是过滤空气保证整个传动箱里面空气干净，并且有一定流量的一个东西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我们的前阻哈，我们注意看，这是我们的前阻。前阻分这个普利盘和这个枫叶盘。我们看这个枫叶盘，我们从侧面来看这个枫叶盘。这个枫叶盘它磨得还比较均匀，你用手去摸一摸，你能摸到这个地方它稍微有一点点凸起，问题不大啊，这个是 OK 的。这是绅士350D 的22款的。好，这就是这前面这个前盘呢，它在工作的时候，它是这样在动，皮带就随着它的动，在里面被往前加、往后加，实现一个变速。那这个它在动的过程当中呢，主要就是靠里面的普利珠来进行一个变速哈。我们这个珠子在里面变速呢，它实际上我把这个拉开，我把这个柱子拉开哈，把这个珠子拉开。好，我们珠子它这样一转哈，它就会这样顶，每顶一下，这个开闭盘在里面它就夹紧，这个皮带就往前，是不是就实现了变速？所以呢，它这个珠子很重要。这个珠子原厂是18克的，我们现在做的是16克的，这是我们的，看起来是一样的，但是它只差2克。我们这个珠子在里面滑动，它是靠一个离心力来顶的，所以呢，它这个重量就会改变这个珠子向外的一个速度，搭配不同的转速的一个离心力的一个速度。这个东西在上面，如果你的这个，我们叫这个滑块嘛，这个滑块有点卡，它有可能是这种情况，看到没有？它是顶住的，卡住的。正常来说，它垂直应该是很松的，但它要有一点歪歪的，它就卡住了。所以这个东西它也比较重要啊。这是前阻。好，那后阻最重要的，很多人说我们的后阻它跑起来打滑。它为什么会打滑，会叽叽叽的响？第一个，你有低速行驶的习惯，你经常20码、30码这样骑，它的这个提块呢，它是会往外掰的，就是因为离心力它会往外顶，一顶呢，它就会卡住这个网弓，这个网弓是套在这个花键上面的，它就会带动这个，看没有？我一转这里，它后轮就会转，它后轮里面有个变速，有一个齿轮箱，在这个位置我们加齿轮油的。所以这个东西它是带动这个东西转，这个东西又在花键上面，它就会带动后轮转，就实现这样一个作用。那最大的问题就是在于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的结合哈。我们看这个是上面磨出来的粉，为什么我定期要让你们做个清洁？这个粉在里面时间久了过后，它就会影响。这是第一。第二，我们看这个提块的边边，它这个公里数有这么多了过后，它的提块的这个地方到这个地方，它磨得比较均匀。呢，它整个都贴在上面的，所以它就几乎不容易产生打滑。但是你们很多人新车拿过来，它只有这一点点结合了，或者是这一点点结合了，它低速骑行就容易打滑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把里面的小弹簧改硬了一点，让它结合的转速要高一点，它才会甩出来。离心力那一下它会比较大，相对于它不容易打滑。所以呢，改小弹簧对这个打滑它是有帮助的。但是最重要的一点就是，第一，你要做清洁；第二，你要磨合好；第三呢，就是尽量避开20码、30码这种低速骑行。这个车你不怕使劲拉，怕的就是你慢摇的老爷车这样骑，老爷车骑你整个提块就很容易打滑，并且时间长了，有可能这些地方它还会变蓝，还会被烧掉。这个状态就蛮好的。这老哥他的使用习惯就很正常。所以呢，如果你的提块也打滑，你把它拆下来做个清洁。然后你看看这个边边的磨合，好，那如果你对这个东西还比较介意的话，你可以换我那个珠子加弹簧的那个套餐，换了过后慢慢去磨合个几次，做几次清洁，它自然而然就好了。